不是当个屁股了？没有。跑到起不？鸡腿。有点辣哦。哦，要干卧蚕了，我跟你讲嘛，干了不得管那么多，好吧？唱首歌，唱出心声，向前推进。实现我们的梦想。抱歉。太神奇了！鼻子短，它是鼻子很短，所以它就会打呼。小孩知道这个狗掉了，然后很伤心嘛。啊，昨天哭惨了，然后我就跟他说：“我说妈妈，今天再去帮你找一找。”找一找，这回找到了哈。好的，谢谢，来，对吧？谢谢你们啦。哎，你又往哪儿跑？走，跟他走了。